那因应这一次的一个灿数台风，哦，其实三公处甲仙公路段在昨天就办理秦河道复兴一个预警性封路。哦，那从昨天观测到今天为止，其实山区的一个降雨的情形，好，哦，没有非常的一个明显。那截至到今天下午呢，约四点多，哦，我们派驻在玉穗溪上游的一个监看人员就回报说，玉穗溪有比较明显的土石泥流。那一直到下午的4点26分，哦，就爆发第一波的一个土石流。那这一波的一个土石流呢，就将我们原本打设的涵管变道做一个掩盖了。哦，那这个冲击的这个土石流的范围呢，大概有将近200公尺。三立新闻网，台湾前三大新闻网站，影片累积观看数超过30亿。九四要客诉，2020台美四次大选蝉联发烧影片第一名。人生惊叹号，台湾最温暖正能量的人生故事都在这里。订阅三立新闻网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。国内外大小事，下载三立新闻网 App， 即时新闻不漏接。